老包的公司最近被人告抄袭，我们担心会影响我们的名声。顶多我们白家就受害者了。如果你拿得下这个广告，别说买厕纸，洗厕所我也愿意。你说的？天山空调，沙漠也清凉，很好，我们就把这个广告包装成赵军出塞，是不是更有看头？果然是抄袭界中的至尊。刚刚的镜头小组所推荐的概念也是昭君出塞，跟你们的点子一模一样。可是这个点子明明是我们想的。那如果是抄袭的话，也是他们抄袭我们啊。你们不但是抄袭至尊，而且脸皮还特别的厚，还恶人先告状，佩服，佩服。我们真的没有抄袭。在康城得奖的导演，难道需要抄袭你们吗？白石，我们可以解释。解释就是掩饰。白雪，我跟你说了，要代言识人，干嘛要用这些骗子啊？你们走吧，我对你们很失望。白雪，我们真的没有骗你。怎么存那么久才存好？档案有这么大吗？我们确实没有抄袭，不如这样子，再给我们多一次机会，我们想另外一个新的点子给你。你是说再给你个机会，再抄袭一个新的点子，对吗？白先生，可不可以不要开口抄袭闭口抄袭啊？我们只是想证明，我们有自己的想法。不管新的点子你们满不满意，至少可以证明我们没有抄袭。请给我们多一点时间吧。喂，不如再给他们多一年时间，你看够吧？明年你们再来投标，如果你们的公司还没倒闭，就1个小时。一次不忠，百次不用。我最讨厌这些不要脸的人啊！其实包氏上次我们拍的肉骨茶广告，效果确实很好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再给他们一次机会。不行，我绝对不允许我们白氏与骗子挂钩。我们其实也没有证据证明是他们抄袭上一组。上一组可是得奖组合，怎么会抄袭他们呢？真正也得过很多奖项啊。谁知道，也许是抄袭回来的。是不是抄袭？让我们多试一次就知道了。我是白氏集团的董事，我现在正式拒绝你们竞标，可以了吗？那我以主席兼 CEO 的身份批准他们再试一次。可是1个小时太长了，就半个小时吧。不要就拉倒，我去吃饭了。好，半个小时后见。指尖穿梭千年弹指间，划过一条斜线已被荒废，带着痕失联。刹那间，所有离别刹那间，对不上的也何来的亏欠，来不及忏悔。与虚名交接，无言却为爱无法缱绻。命运玩弄这一切，爱恨中周旋。别避开前世缘，别避开前世缘，此缘一定绵绵无限。战无不胜，只是头衔中摆在红颜，注定需要为爱冒险。别闭着那双眼，别闭着那双眼，请别拒绝熟悉的脸。
看穿过了多少会持久的谅解，灰飞烟灭也轻蔑。没理由那么巧啊！难道公司有内奸？其实昨晚回公司整理文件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奇怪，电脑的 U 盘好像被人动过。一定是赖皮狗，我也怀疑是他。现在不是追究责任的时候，我们都没时间了。可是王昭轩的点子却要想那么久，现在哪里有时间？算了，胜败成定局了。不能放弃。只要不认输，失败未必是定局。对，我不想认输。这么大的正能量啊，你们有办法吗？喂，你在干嘛？没有啦，我刚刚看白雪好像感冒了，发了几个短讯给她，她都没有回。你才刚刚得罪她，她怎么可能理你？你得罪白雪了？我只是想要在她身边，做一个默默关心她的人，为什么也这么难？默默关心他的人。干嘛？没问题的。我们公司新的广告概念是，那个是抄袭哪一间公司的点子，就快说出来吧。我们大家要去吃饭呢，我订了翡翠轩。我们新的概念是有关于铁扇公主的故事。从前，一位风华绝代的铁扇公主，爱上了一位常年喷火的火焰山寨主牛魔王。无奈，铁扇公主天生怕热，怎么可能受得了火焰山这种炎热的气候？嫁过去，搞不好会被热死，怎么办呢？下一页。在铁扇公主众多的部下当中，有一位专门负责公主生活起居的，叫穿山甲金。原来，穿山甲金一直深爱着公主，可是公主却从来不知他的心意。穿山甲金看着公主活得这么苦恼，他自己也很痛苦。后来，他得知服用天山雪莲可以从此不再怕热，他二话不说，直接飞往天山去寻找天山雪莲。无奈找来找去，始终找不到，最后全身冻结成冰，死在天山。后来菩萨见穿山甲金一往情深，他把全身冻结成冰的穿山甲金变成了一台天山排空调，送给了公主，让她从此不再怕热，顺利嫁给牛魔王，而且可以让穿山甲金永世的陪在公主身边，一解相思之苦。老掉牙的点子啊！我肚子饿了，我先去吃饭了啊。白小姐，谢谢你再多给我们一次机会。
战神不愧是战神，短短半个小时也能帮你想出这么精彩的故事。我只是负责推荐，是彩月和帅哥想出来的点子。我也是受朋友的启发。哎，这世界上真的有像穿山甲精那么厚脸皮的笨男人，明知道自讨没趣，还默默为爱而牺牲，只是不知道有没有人可以感受到罢了。好了，再次恭喜你们证明自己的实力。明天我把合约发给你们，你们看一看，如果没问题，我们就马上签约，然后就可以筹备拍摄了。太好了，我先去忙了。哦，欢迎拿下合约的工程们凯旋归来。那么快就收到消息啦？你们还没离开白市的时候我就知道了，恭喜，也辛苦你们了。应该恭喜你吧？恭喜你金盆洗手，可以回家享清福了。你是说上次我们打赌的事哦？我以为你忘记了，老年痴呆啊。说起这个，你们真的要谢谢我。如果不是因为我用心良苦扮坏人，对你们这么苛刻，你们怎么可能发挥出你们的小宇宙，拿下这个广告，对不对？这么说，功劳归你了。哎，不敢，略尽绵力。你脸皮真厚。公司绝对不能留下你这种没有人格的人。哦，这么神气哦！看来以前的战神回来了。可是你不要忘记，我现在还是你的上司。你出卖公司？是你把昭君的桥段出卖给别人。没有证据，少在这里含血喷人。我现在就给你证据。这个就是我向保安部调出当天的 CCTV， 看得清清楚楚的，哪有什么好解释的？那你交辞职信吧。我还是那一句，证据呢？影片里面只看到我下载，没有看到我出卖公司啊。你赢，你厉害。所以我说，没有证据，少在这里胡闹。当晚凌晨1点半，就在公司对面24小时的咖啡店，你用3万块钱出卖了昭君出差的构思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Henry Low， 应该知道我说的是谁吧？他是战神，他不会打没有把握的仗。他已经调查好了，才敢来这里跟你对峙的。刚才也同样推介昭君出赛的得奖团队的创意总监，是我的大学学长。这一次，他因为家里有事，所以没有参与竞标。代表他出席的是他们的助理总监 Henry Low。Henry 就是出钱向我们买昭君出赛的人。那张签了名的3万块支票还在你的口袋里，拿出来，我们看一下。你们不要以为随便说几句话就可以把我赶走。现在公司的客户都在我手上，如果我走了有什么后果，你们自己考虑清楚。不用考虑了，皮眼不能离开。看到了吗？大少爷就是会顾全大局。因为你要留下来接受法律的制裁。你说什么？公司再潦倒，再没有客户，也绝对不可以姑息养奸。彩月，报警！小心。还是回到公司舒服。医生说多休息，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上班？回来走走啊！你还好意思说？这么精彩的一场戏，没等我回来就演完了。终于度过瓶颈，想出了好点子了吧？不，是平安的启发，帅哥的点子，彩月的故事，我只是负责推荐而已。要打磨一座精美的石雕，从采矿到运送到雕塑，
也从来不是一个人能完成的。这种满足感，以前真的没有过，感觉挺不错的。这叫3个臭皮匠胜过诸葛亮。对了，我们还得表扬一个人。是啊，应该表扬你啊！铁扇公主跟牛魔王的故事实在太棒了。不是我，是平安。啊，我刚才你对付皮尔的时候，能够当机立断、坚持报警，这种勇气是很难得的。我只是看不惯他太嚣张了。这就是爱情的魔力啊！关爱情什么事？赖皮狗嚣张又不是这几天的事，你以前为什么不骂他？大丈夫有可为有可不为，这是二叔教我的。老板，刚才你没看见他骂赖皮狗跟报警的神情，真的是太 man 了。如果我是白雪的话，我一定报警，你亲你一口的。来，跟大家表演一下，快点。是啊，给二叔看看你有多大义凛然吧。来嘛，再来一次。刚才你很有男子气概。真的吗？我不介意再看一次。Boss， 不管公司再潦倒，再没有客户，也绝对不可以姑息养奸。彩月，报警，可以吗？笑什么啦？哎，二叔，哇，终于下班了，今天有惊无险了。走，送你们回家。那唐鑫说他会来接我。没关系啊，反正我要送彩月回，现在也送你吧。对啊，这样的话，唐鑫姐姐不用白跑一趟了。是啊，月妹妹，下雨了，不要淋到雨。跟上吧，走。行啊，快点啊，上车了。老刘上个礼拜投了一枚玉戒指，听说是顺治爷爷送给董二妃的定情礼物。顺治爷爷可真浪漫啊！我还听说老张找到了崇祯皇帝穿过的龙袍，500年前的龙袍还没发霉啊！哎，对了，最近行家们都在传一个铜镜，听说是唐朝年代的，整千年都没生锈，应该不会是假的吧？来，大家看一下。看看有没有兴趣？啊？哇！土地公，这真的是照妖镜。这是我胸口永远的痛，我怎么会认错呢？如果当年我不是把这个照妖镜交给那个臭猴子看，我们今天就不用在这里受苦了。土地公，你要想办法弄到这面照妖镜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给小石头看了。你要历史重演，那等于在我的伤口上撒盐了，你也太残忍了。不是的，只要我们有照妖镜，我们就可以拿给小石头看，他就会知道唐鑫姐姐是唐三藏，他是孙悟空，他们是师徒关系，他们绝对不能在一起。这样我们就能回到1000年前了。那我就有机会见到我的土地婆了。Yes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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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。是不是广告出了什么问题？白小姐，今天上门拜访跟广告没有关系。听说这个在你手上，你怎么会有这张照片？白小姐，这位是我的父亲。啊，花老板你好。白小姐，我和你父亲在几年前有过生意来往，其实他是知道的。我是一个古董发烧友，听说你们家的真面古镜已经有1000多年的历史，不知道可以不可以借给我们看一看？白小姐，就看1眼。好吧，你们稍等。
然是你，我们终于见面。彩月，你爸没事吧？不好意思，我爸看见古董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不好意思，见笑了。不知道白小姐愿不愿意和蔼？价钱不是问题。抱歉，潘老板，这是非卖品。白小姐，这面镜子跟我们华家的祖先有很深的渊源，希望白小姐能够谅解、成全。对不起，这是我们白家的家传之宝，家父临终前千叮万嘱一定要珍而重之的。白小姐，这次铁扇公主的故事，我也有份参与的。我知道你跟平安是好朋友，平安也经常说你的人很好。白小姐，我求求你了，就让我摸一下就好了。喂，什么态度嘛？摸一下都不行。灰飞烟灭也情愿，灰飞烟灭也情愿。你们回来啦？难道我们的样子像是刚要出去吗？哎，彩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很累。哎，侯老板，彩玉她怎么了？那不都是因为你？因为我？你知道她时日无多，还有一件心事未了。这关我什么事啊？这是你的客户白雪，出多少钱也不卖，连摸也不让，还把我们给赶走了，没礼貌。所以彩玉就这么失望啊？就是因为你整天以为自己很厉害，连你的客户也跟你一样，物以类聚，蛇属于我。送给我的。你爸说这是你其中一个未了的心愿，所以我就……我说过了，我没有决战。我知道这面镜子和你那面镜子差很多，但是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你就将就收下吧。我要的不是一面普通的镜子，我要的是照妖镜。它是一个可以照出世间万物真身的法器。1000年前，你为了造出我的真身，跑去跟土地公借，还说要打死我呢。你说什么真身？还有，我为什么要打死你？难道你是妖怪吗？哼，妖孽哪里逃！妖精，休怪我对你不客气。难道这面照妖镜对你来说真的这么重要？对你更重要。冥冥中注定了，在限期的最后1年，你的名字偏偏叫照妖镜。只要有照妖镜，照妖镜就能看见自己的真身，你就会相信我不是在骗你的。这个故事真的不是你编的。我一定会证明给你看。Good morning, everybody. Coffee, tea on me. Very good. 很好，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。早啊，亲爱的。你吃错药啊！今天这么早来上班？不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。怎么说我们公司雨过天晴，我又是创意总监，一定要树立非常好的榜样，对不对？对。再说今天我们 B 组要面试新人，听说几个都是美女哦。你不是说为了彩月要放弃其他女生吗？拥有的权利跟鉴赏能力是没有冲突的啊。什么都不会，狡辩最会。怎样也比你的恢复能力厉害吧？对了，你的白雪怎么样了？就这样喽。哎，
你可不可以不要被白雪骂了2下，就好像世界末日这样？你要知道，幸福是要靠自己努力、靠自己争取的。我有争取啊，我已经亲手替白雪做了一个礼物要送给她。哦，是哦，然后呢？可是我还没有机会给她啦。她不肯见我，怎么送啊？烂菜！好消息，我有好消息，你终于答应嫁给我啊！我爸花果山集团已经答应在他的旗下酒店庆祝我们的开工宴。真的假的？嗯，太好了，公司才刚刚开始恢复正常运作，如果让大家可以好好吃一顿，对于提升士气一定很有效果。机会来了，我们帮天山家电拍广告，开工宴的时候，白氏集团的 CEO 能不来吗？当然了，CEO 当然会来啊，他怎么会不来？为什么他好像比你还要开心啊？可能我有机会把礼物送给白雪，才会替我开心吧。他又知道你要送礼物给白雪。Yes。你没有收到我的草稿吗？好，没关系，我已经到公司了，我上楼拿给你。帅哥，我真的不可以没有你的。我知道，好了好了，不哭了不哭了。在我心里呢，你永远都是一把倚天剑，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可以配得上的倚天剑。帅哥，好了好了，没事没事，今天晚上呢，我们去吃饭好吗？过来你看，哎呦，可怜哦。好了，没事没事。他谁？关你屁事啊！你是彩月的男朋友，和别的女人藕断丝连，还这样不太好吧？风琪是我的前女友，她失恋了找我诉苦，我安慰一下她，怎么了吗？总之，彩月曾经被一个叫孙悟空的猪头伤得很深，我希望你不要再伤害他。你放心。我肯定会比那个猪头孙什么空的对彩月好100倍啊！你好自为之，彩月她是好女孩。哎，听说唐医生才是你的女朋友吧？你突然之间跑过来叫我对我的女朋友好一点，会不会有点奇怪呀？都 OK 吗？哪里有人这么无聊，为了拍一个小广告，赞助这么大的拍场？你放心，你是我老爸，没有人会怀疑的。宴会马上就开始了，你就2个小时，一定要准时回来啊！我知道了，你帮我拖延时间，如果有人问的话，我就说你肚子痛，快去快回，我一个人拖不了这么久了。白雪，你来了，我还怕你不来。大先生，这么见外哦。我们确实不是很熟，我们到底坐哪里啊？这边。谢谢。Hello。谢谢。
们花果山集团非常荣幸了，今天能够为白氏集团赞助这个开工宴的场地跟下午茶点。接着下来是我们开工宴的高潮抽奖，让我们以热烈掌声欢迎白氏集团的 CEO 白小姐上台为我们进行抽奖。白小姐，请。我们今天的奖品是非常的丰富，除了有旅游配套以外，还有现金奖，总共是100分。接下来我们请白小姐为我们抽出第91到第100分的奖品。这是一份价值2500块钱的现金奖。第一位幸运儿是喂，帅哥，怎么了？抽到我？你先帮我领啦。彩月，我没看到他。哦，好，我马上回来。白雪家偷他的铜镜，我不是偷，这是借。有了照妖镜，你就会相信我不是在骗你的。你看，你想要偷进来还不叫偷，赶快把铜镜放回去。用完就还给他了。你要借，我会帮你借。你这样偷进来是犯法的。你先躲起来，我去引开佣人，快躲起来。不论死去就是逃，先把铜镜放回去。我去引开佣人，你向门口见。听话，放回去，快！我拿起，拿起。放心，你呢？没有。不是让你把铜镜放回去吗？刚才来不及嘛。彩月，你老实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要冒这么大的险？一面铜镜值得你去犯法吗？当然值得，因为有了它，你就可以变回从前的你。你在说什么啊？我经常说你是孙悟空，唐心姐姐是唐三藏，你一直不信，还整天骂我。这真的很不可思议吗？有了这个，我可以证明给你看啊。怎么证明？这是一面照妖镜，它可以照映你的真身。来，坐下来。你不要被吓到，看清楚了。我的小石头。怎么了？没有什么不同啊。没有什么不同？没有什么不同啊。那你看到什么？我自己呀。难道照妖镜坏了？来，
现在你看到了什么？当然是看到你呀，还能看到谁啊？只是看到我吗？不然呢？难道只有懂法术的人才能看到自己的真身，而凡人却看不到？白雪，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可是请你听我说，我真的从来都没有想要欺骗你的想法，我只想默默在你身边，只要你开心，我就心满意足，就像广告里的那只穿山甲一样。所以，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原谅我吧。你给我这个干嘛？我上次去你们公司，发现会议室好像有点冷，所以我想说你可能会需要，就织了这个给你。你亲手织的？你试试看合不合身，不合身可以再改。当然合身啊，我全身上下你都看过啊。我真的不是故意骗你的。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但是毛衣你拿回去吧。我不想每次看见毛衣都想起你看过我的身体。白雪，什么？白雪，你的裙子好像脱线了。没事，不碍事。不行啊，这样不好看。我有针线，我帮你缝。你随身带。从那天终于没人觉得伤感，是从那天学会把无奈。谢谢你。那我们再次邀请白雪小姐上台，为我们抽最后的大奖。叫我了。是价值15000块钱的现金奖。对了，铁扇公主对牛魔王是不会改变的。但是我也不想跟他一样自私，所以你就不要浪费精神跟时间在我身上了。就这样好聚好散，请别让彼此不安心了，心酸总好过纠缠。灰飞烟灭也情愿。不知道就算了，还给我，还给我！这个是我的。哎，送你金子又不知道，你拿过来。师傅，相信我了吧？现在别再阻止我杀这只妖怪！你来了。哎，今天开工也实在是太忙了，太累了。你又梦到彩月了？没有，我怎么会梦到他？你一梦见他跟你说的那些话就会头痛，不是吗？是啊。不是。姚静，我除了是你的心理医生，也是你最亲的人。当你不开心，我心里也不好受。其实我有一件事情没有跟你说。什么事啊？就是彩月跟我说，你的前世是我师父，说我们今生不能在一起。他还说他有一面照妖镜，他说这个照妖镜可以把什么人的真身给照出来，他要证明给我看，说我就是孙悟空，你是什么三藏大师，还跑去白雪家偷古董。万一是真的话，那我们该怎么办？看来你已经开始相信他说的那些稀奇古怪的话。
把东西还给人家。啊，就多借一天，明天再还。不行，等一下下班马上还。这可是人家的传家之宝，要是他发现不见了，是会报警的。白雪那么忙，他不会发现的。等一下唐鑫回来之后下班，我们载你过去。你向白雪道个歉，最多我会替你求情。等一下唐鑫会来。他快到了，你赶快收拾一下啊。原来在这。耀静，可以走了吗？怎么上来了？我们不是约楼下吗？我们等一下采月啊，我们先送她去白雪家，我让她今晚一定要把铜镜还给白雪啊。采月，采月，有。好了没有？唐鑫姐姐，你来了。小心！你干嘛？帅哥！帅哥！帅哥！你干嘛？原来是你！你不费力气的占有我，也不费力气的摧毁我。你总有什么提醒我，让我觉得痛。我用尽力气努力逃脱，却还是看